在7300米的高空，一架波音737飞机发生了爆炸，机身裂开了一个35平方米的大洞。这起空难改变了整个航空业。夏威夷希洛机场，阿罗哈航空243航班准备起飞了。它的目的地是檀香山机场，航程是仅需35分钟的短程航线。一位旅客登机过程中发现了一个令他踌躇的小问题，但他并没有吱声，因为航程很短。乘务员在飞机爬升过程中开始为旅客派送饮料。起飞20分钟，一声巨响打破了平静。飞机机舱失压，所有东西都被吸出舱外，强风不断吹击旅客，瞬间的减压令机身断裂，机头也下垂了将近1米。一位乘务员被碎片击中，昏迷不醒；另一位乘务员被气流抛到了很远的座椅之外。2名驾驶员透过缠绕在一起的碎片，看到了蔚蓝的天空，发现飞机机舱不见了。飞机前5排的旅客全部暴露在天空之下，因为机舱失压，紧急氧气系统也坏掉了。穿着夏季衣服的旅客无法抵御零下50度的寒冷，他们可能随时会死掉。飞机开始迅速下降，速度甚至超过500公里每小时。他们最近可以降落的地方是贸易岛，但飞机需要翻过3000米的高峰才能抵达安全地带。机组联系到了贸易岛的管制员，机场迅速响应，做好应对最复杂紧急状态的准备。由于飞机猛然下降，旅客开始怀疑机组已经丧生。乘务员尝试用内化系统联系飞行机组，但失败了。乘务员甚至开始寻找能够驾驶飞机的旅客。客舱内充满绝望。爆炸后4分钟，飞机抵达到了不需要氧气的高度，风声变小，机舱内也可以进行简单的交流了。旅客稍微安心了一些。机场发布着陆许可，但飞机液压系统失效了，起落架似乎也无法正常使用。机场工作人员通过望远镜观察到飞机起落架已正常打开，飞机实施着陆程序，放下襟翼，接着靠着感觉操纵这架情况复杂的飞机。在发生爆炸又经历恐怖的13分钟后，这架40吨重的飞机以接近320公里的时速平稳落地，在跑道上停了下来。最终7人重伤，1人死亡。这架拥有长时间安全记录的波音737飞机为什么会在空中发生爆裂呢？美国国家运输安全局展开了事故原因的调查。经过分析事故飞机的样本材料，发现原本装有铆钉的洞口四周有如发丝般的裂纹，而这些裂纹就是最终导致飞机爆裂的主要原因。由于这架飞机服役接近20年，加之多以执行短途航线，在不断上升下降的过程中，飞机机身结构变得脆弱。在夏威夷这样富含盐分的空气中，飞机表面腐蚀严重，机身逐渐产生裂纹。当机身裂纹太多，受压力影响，将会导致整片机身断裂，事故发生。这是一起对航空业影响深远的事故，它的影响不仅仅只针对于老旧飞机，而是整个航空制造业。阿罗哈航空因为缺少对飞机的保养，承担了大部分的法律责任。FAA 再次重申了飞机维修的标准，波音公司也改善了飞机的制造过程。